府送狗仔过来了。贵人，去年王美人就靠着那只京包抢了陛下欢心，这次我可一定要挑个聪明的。后宫争宠无处不在，小狗仔刚被送入宫中，娘娘们便争相挑选，而像我这样无宠无事的小贵人，连摸一摸狗的资格都没有。放肆！贵妃尚未挑选，你们也敢争抢，还有规矩吗？听说纯贵人想效仿那王美人，讨陛下欢喜，就凭你也配？竟然会有这么丑的狗，尾巴还断了。娘娘说的对，这狗天生残疾，看着就活不久。放肆！究竟是谁对朕用了邪术，把朕困在这只小狗的体内？待朕出来，定将那人碎尸万段。反正这只畜生没人要，我看不如就把这只畜生炖了，赏给各位尝尝。来人，架锅！混账东西，快放开朕！等朕回到自己身体，要把你们全部碎尸万段。算了，我自顾不暇，不能再多管闲事。你是谁？她叫苏玲，2年前入宫的小贵人，天生右耳失聪，便被姐姐打发到了最偏僻的寒食阁，不得近身圣驾。苏玲，原来跟这残废畜生一样，也是个残疾。平日里，朕只当荣丽烟是仗着家世跋扈了些，没想到思想如此冷漠残忍。看着这般怯懦，必定也不敢多言，更别说出手相救。求娘娘把他赏给臣妾。寒食阁冷清，妾身一直想养一只狗作伴，求娘娘成全。敢让本宫不如意的，你是第一个。教教这位小主什么叫规矩。荣姐姐，人多口杂，说是今日当众伤及嫔妃，传入陛下耳中，有损姐姐贤良名声。也罢，残废主子养残废狗仔，这畜生就赏你了，你可得好好养啊！哼！谢贵妃娘娘。你今日为了一只狗得罪了贵妃，往后在宫中万事需小心。多谢庄嫔娘娘。算你运气好，当年我入宫时可没人帮我。没想到最终救下朕的，竟是一个从没被朕放在眼里的小贵人。我爹常和我说，人生小满即可，往后我便叫你小满好啦。他住的地方竟然如此破败，还不如寻常百姓的居所。你乖乖在这儿，我去寻些温水来给你擦拭身子。是个有眼色的，知道伺候朕。不要乱动哦。大胆，别碰朕！乖一点，小满。朕堂堂95之尊，今早还在御书房处理政务。再次睁眼，竟成了一只刚满月的小狗。如今还被一个女人当宠物凑戏，不知何时才能重归笼屉。这地方也太阴冷了。紫苏，你去内务府领点炭火回来。没了，这个月的份额都领完了，我这个月压根还没领炭火。小主，你1没背景，2没手段，3没钱财，入宫到现在连皇帝的面都没见过，现在还为了这么个丑畜生得罪荣贵妃，内务府哪还会给你拨月例？你
放肆！一个宫女竟如此目无尊卑！好你个畜生，敢挠我！看我不摔死你！畜生，你还敢瞪我！从前你性子散漫，我一向纵容，可如今小满是我的爱犬，你若再冒犯，我便即刻上报内务府，将你逐出宫去。见鬼了！这软包子怎么转性了？算你这个小畜生命大，今天暂且放过你。你也是运气不好，跟了我，过不上跟其他妃嫔那般好的日子。不过我会好好照顾你。本以为后宫会如前朝一样，凡事皆有章法，不曾想竟如此阴暗险恶。他不仅住偏僻冷宫，还遭宫女欺负。待朕回到龙体，吃点东西吧。这饭怎么有股酸味？怎么不吃呀？你不会挑食吧？可以吃的，你尝尝就知道了。你看，真的能吃。每月可是只有1日会送饭菜，平日里都是馒头。快吃吧。怎么突然肚子疼？难道是刚刚那碗酸饭？小马，你怎么了？是肚子痛吗？小马，你坚持一下，我这就去给你买药。小主，并非奴才不肯帮忙，您昨日得罪了荣贵妃，太医院上下无人敢为您抓药。这是我所有的积蓄，您收着。罢了，晚些我让人送药到您宫中，您先回吧。怎么还不来？苏妹妹是在等药吗？妹妹为了医治这畜生，把全部积蓄都交了出去，真是煞费苦心。你昨日在这么多人面前服了本宫的意，本宫回去，这心头总是不舒坦。贵妃娘娘想让我做什么？红俏，本宫瞧这帕子上的梅花太过寡淡，你若是能让它们变得艳丽，本宫不仅不追究昨日之事，还把这药赏你，让你治好你的狗。放肆如你言，你竟敢无视宫规，私自对嫔妃用刑！残废主子为了残废畜生拼命，这戏果真没让本宫失望。娘娘，为何不直接将他们处置了？慢慢折磨，杀鸡儆猴，才能让后宫那些女人清楚，妄想跟我争宠，下场只会一个比一个惨。娘娘是太傅的掌上明珠，风华绝代，他们小门小户出身，怎配与您争？当真是不自量力，痴心妄想。吃吧，吃完你就不疼了。荣丽言，你竟歹毒至此，视皇室嫔妃的性命如草芥，待朕重回原身，必定要废你贵妃之位。来，小满，擦擦脸，要当一条干净小狗。瞧着精神好多了，应该很快痊愈了。怎么了，女人？你别死啊！原来是睡着了，好好休息吧，朕去为你寻些吃食。你个小狗仔，敢偷我馒头！
这狗肚子圆滚滚的，瞧着也不饿，难道是给主子的？如此偏僻之地，住的是哪位主子啊？是苏贵人，他父亲是江南的一个县尉，虽说不是什么大官，但他在家也是教养长大的千金，入宫却连饭都吃不饱，实在可怜。罢了，不过几个馒头，就当积德行善了。小满，小满，是小满带回来的，那他去哪儿了？小满，小满！小满，小满！没看到本宫正和姐妹们斗犬吗？赶紧滚下去！娘娘，小满才刚刚满月，压根不是这几只细犬的对手。行啊，本宫压了你这只狗赢，现在你要让它半途弃赛，输掉的赌注就由你来赔。娘娘想要什么？黄金1000两加京城最繁华地段的3间铺子，你赔得起？赔不起就滚远点儿。放肆，别碰朕！小满，娘娘没叫你起身，你就给我老老实实跪着！狗仗人势的奴才，放开他！你这个残废狗仔倒是命大，一会儿给本宫好好表现。荣立言，一再挑衅朕，不知死活！你敢用这种眼神看本宫？抓住那个该死的死畜生！本宫要剁掉他的狗爪，还有那双眼睛！全天下没人敢用如此傲慢的眼神看本宫，畜生更不行，把他的眼珠子挖出来！疯了，这狗疯了！还愣着干什么？快打死这个孽障！好，好得很，那可就给本宫跪在这里，眼睁睁看着你心爱的狗被乱棍打死。它只是只小狗，娘娘您何必跟它计较？松口！松口！来人，拿剑来！本宫要亲手斩了这个孽长！娘娘，不要！陛下驾到！ 가장 인기 있는 숏드라마는 모두 드라마박스에서